老派約會之必要。一隻中國風嘅歌啊，但係做廣東話嘅，特登為咗今日而揀嘅，咁就希望大家可以浸淫喺呢一個咁好嘅氣氛裏邊，無論有雨定冇雨都好，都係正，好唔好？該怎麼初次約會，實在極費思量。起初先推我兩次錯，我氣焰有精神。再約見笑好，見你笑換你獎賞。找一間小店吃飯，浪漫大氣海場，與燭光跟小美女談談童年這份理想。吃的是現實，靜靜話願意打烊。後面都一齊嚟喎。飯後未倦話，跟我逛逛再送你歸家。我可以為你關起手機，送靈魂對話。怎知道霎那就談到赤柱了，錯過了你我的家。仍像舊時相坐若溪，無段無心飛，不過未走近。多想一片即吻，但覺相襯。何況從下步就慢慢抱緊，仍然情偷窺這對的人。何用太心急一晚路低溫？是真有點小說你幽默的情感，情願帶身份在分享。不急於一晚上盡10萬夜那溫柔，一針針跟你刺繡年華悠悠，怎會悶透？放心相等紅樓，仍攜着你手。所邂逅，我喜歡送上漫步眾路裏，講攤牌實在是活最揀你這一種老派於裏，只想約會到8000歲，凝聚寫詩作對。下去呢邊一齊嚟咯！明日正偷窺這對的人。來低溫，欣賞一見即吻，達覺相襯。何況從下代就慢慢抱緊，明月正偷窺這對的人。何用太心急一吻來低溫？是真古典小說裏優雅的情感，誰狂熱會自焚？誰又燃火速使定終身？甜蜜夢回家，小妹妹愛夢人，長線的浪漫似着狂熱少年快，重現父母初相識的部分。我倆這天初愛，但願事歸所有路徑。與你有種戀愛預感。Thank you，啲掌聲你自己。